果说在于出生的时候，我们就拥有一个父母赐予我们非常好的名字，我们就赢在人生的起跑点上。名字也是我们人生的第二张脸，它是非常重要的，它可能影响着我们的一生，影响着我们与父母的关系，与亲子的关系，与另外一半的关系，甚至影响着我们的财运、我们的名声、我们的地位。除了小朋友他自己本身的五行之外，要判断，好像还要去了解爸爸妈妈的一些生辰，是吗？是的。Hello，各位观众，大家晚上好，欢迎来到我们全世界都在妈妈号，来这里学习一些 know how，回去就不会妈妈号啦。我是玉兴，遇到我就会加薪啊，为什么呢？因为每一次我们都会带来满满的干货，今天也是一样哦，是我们非常精彩的内容啊。我们在之前就有听说过龙年要来了，很多人都开始急忙的要规划生小孩。那生小孩除了要准备一些待产包，还有满满的知识之外，还有很多爸爸妈妈会担心的是，哇，那我的小孩要取什么名字啊？因为大家开始有这个询问度起来，我们今天特别邀请到这个命理老师，他是我们的灵基，我们请灵基老师跟大家嗨嗨。Hello， 大家好，很高兴遇到大家在空中相会，谢谢玉兴，也谢谢来宾。没错，林基老师他在新竹哦，所以新竹的朋友有福啦。如果你们今天真的有想要问老师问题的话，咻一下马上就可以来到老师的面前了哈。那我们现在是台北新竹这边连线，那我也会代替各位爸爸妈妈问老师一些问题。那老师今天呢特别开放他有说咯，如果我们在直播的尾声还有剩下有一点点时间的话，我们会开放几个名额，让大家可以在直播间下面留言，你可以了解一下小朋友的名字。好，那这个部分是开放，但是是开放在尾声，所以可以请有兴趣的爸爸妈妈可以在留言处留言，写上宝贝的名字。那我们晚点如果有时间的话，就会回头来看看孩子的名字和你的关系。好，那我们首先呢，先请老师这边可以帮我们介绍一下，到底新生儿取名字这件事情为什么这么重要？因为以前我听说我阿公阿嬷那一代，他们都乱取，说什么名字取得难听，命就会比较好，什么狗蛋啊，什么蒙西蒙奇啦那一种。那为什么现在大家就是开始在风靡取名字这件事，它有多重要？我们可以请老师帮我们说明一下。好的，谢谢玉兴。在以前，因为古代我们讲医学不发达的时代呢，所以一般小孩子出生，而且以前的人生孩子基本上呢一年几乎生一胎，所以养育不容易。再来就是说，我们常讲说孩子可能有些不到100日就夭折了，因为毕竟医学不发达，又是属于农业社会，各方面资讯都是比较落后的。那所以那么多的一个大家庭，甚至是多胞胎的小孩，在于以前来讲，能够养育到长大成人是非常不容易的。当然，再来讲说为什么会有什么蒙奇啦、蒙优啦、什么狗蛋、阿水、阿土这些，那是因为就是说取之于大自然，用当时的天象就是取一个名号，好方便我们来记人记事，然后呢方便来取用。再接下来就是因为知识的不普及，所以呢基本上名字就只是一个代号。当然能够养育成人之后，再是不是需要再改名字，或者是自己想要拥有更好的名字，那就要看个人。那为什么现在的人会想要为宝宝取名这件事情会当成很重要的呢？我们都知道，我们人是赢在起跑点，记得哦，我们是人在赢在起跑点。如果说在于出生的时候，我们就拥有一个父母赐予我们非常好的名字，我们就赢在人生的起跑点上。接下来就是名字也是我们人生的第二张脸，它是非常重要的，它可能影响着我们的一生，影响着我们与父母的关系，与亲子的关系，与另外一半的关系，甚至影响着我们的财运、我们的名声、我们的地位。
再来就是我们的财库，种种的各方面，其实在名字上我们就可以看得到一丝丝端倪，可能隐藏着更多的秘密，有待我们去发掘。以上就是姓名学对我们的重要地方。这真的是很神奇耶！的确，它是我们的第二张脸，而且我们其实在使用自己名字的次数，几乎是每天无时无刻都会需要用到，对自己、对他人、对新的朋友，都会一直不断的去接触。那我们来问一下老师哦，可是那个名字的部分呢？因为我们其实也没有判断能力嘛，我们也不知道说到底什么是好名字，什么是比较不适合的名字。那到底有没有一些简单的判断可以教我们大概去了解？因为就我所知，人好像有分不同类型，五行、金木水火土，能不能就这个小小的这个面向，可以多跟我们分享一些取名字适合的一些资讯呢？可以的。比方说，我们知道说大自然是有五行嘛，就是木火土金水，它是相生的道理。那我们每一个人有每个人的属相，包含名字、骨骼、面相到名字的所有的名字的汉字的能量，再来就是我们八字，我们出生的那一天的八字也有属于五行。在于取名字上来讲，我们就要注意，我们不要用相克的名字。例如说，假设说我们是水型人，当然水型人的话，他要看我们的身强身弱，这个就要属于比较深层的东西，那要看八字。我们如果深层的八字水，当我们的水，我们的元神是水的时候，出生在春天，我们都知道春天现在是春天嘛，对，就是需要大量的雨水，这些绿色的植物才会开始茂盛啦，开始生长啦。所以这个时候水这个元素对我们来讲就非常重要。如果今天它这个喜用神跟身弱它是缺水的八字，我们讲普遍一点、白话一点讲说八字缺水的，我们是不是就要用水来帮它生，或者是水又是它的喜用神的时候，这时候我们就要注意，我们可以多用一些水的这个含义的字来帮它取用在它的名字当中，这个时候就起到作用哦。比方说，未来可能在于贵人，或者是说同事、同学求学的道路上，更多的老师的关爱，在求学的道路上，智慧开发的更早。所以说，在成家立业之后呢，这好的名字又可以让我们娶到一个，或是嫁到一个好老公，娶到一个好老婆。再来，还有就是我们招来贵子，能够听话的小孩来报恩的小孩，因为我们都不希望我们的小孩是来报仇的，所以在于取名字上来讲是非常非常重要的。哦，我的天哪！我没有想到名字的背后有藏着这么多的一个要注意的事情。那当然，我刚刚有听到老师讲五行，所以五行并不是从一个面向来判断五行，它是还有分方方面面不同的五行来综合判断，才会知道怎么选名字嘛，对不对？是的，是的，我天哪，这个听起来比我想象中的还要更复杂呢。哦，那是的。这真的是有一点需要老师的帮忙才有办法可以取到真正适合的小孩。因为就我所知，好像也不是说除了小朋友他自己本身的五行之外，要判断，好像还要去了解爸爸妈妈的一些生辰，是吗？是的，如果说今天我们这样讲哈，因为我们嗯，现在的社会生小孩子的人数越来越少了。以前可能大家在我们的兄弟姐妹，像比方说我爸爸妈妈那个时代，基本上的家里的成员兄弟姐妹都有6、7个，甚至6个以上，对吧？对，然后现在的呢，基本上就1个、2个，已经算是很多。加上现在的观念又有可能不婚或是不育，这种几率更高。没错。那人是取名字上面，我们就要下功夫咯。如果今天爸爸妈妈的名字、出生年月日跟小孩子的名字或者是出生年月日，如果他本身的八字就已经不是那么的圆融的话，我们是不是就可以借由名字来帮我们把这个不好的气场转换，让父母跟孩子之间亲子的缘分更圆满，对不对？再接下来就是，如果今天我这个孩子，我针对孩子取了一个非常好的名字，他飞黄腾达，我们可能把他培养成非常优秀的人才，然后他可能到国外高升了，甚至就是在国外定居了。这样子，我们跟父母之间的缘分，亲子之间的缘分，是不是就更薄弱了？
那其实如果有个好名字，要记住哦，这个好名字虽然我们跟父母的缘分也许真的是聚少离多，但是如果取了一个好名字，这个名字就像一个看不见的一个能量，一条线，它牵引着，就像这风筝，孩子是风筝，当他高飞了之后，这个无形的牵引，他会无时无刻会想到父母，父母对我们的栽培、养育我们，那我们懂得去报恩，甚至就是当父母需要他的时候，他就会反馈。父母需要我们的时候，我们会知道要怎么去帮到父母、照顾父母，这个就是无形的一种牵引的风筝线。OK，所以我的理解感觉名字这件事情有一点像是在帮助我们去调整自己现在目前生命的状态的一个强弱，有点截长补短的感觉。是的，哦，其实也没有100%的完全完美的好名字嘛。对，可以这么说。为什么？因为即使今天这个名字非常符合这个孩子，对不对？对，那也对父母亲子之间没有任何的冲突。可是你要知道，就像刚刚你讲到开题讲的，哦，明年是龙年哦，大家都很喜欢生一个龙宝宝，对不对？是一个非常吉祥的生肖，然后生了一个非常讲属龙嘛，毕竟我们讲望子成龙，望女成凤，这个是我们以前就有的观念。那今天这个名字我们就要注意，就是要怎么去挑选。对，那今天如果说这个名字它在龙年取的是符合龙年的名字，龙这个生肖有它的五行，那走到不好的生肖的时候，因为我们龙它是属尘土嘛，当我们走到土来泄土，或者是说水的年份的时候，这个时候就会卸掉尘土的这个元神，那这个时候就是冲克，所以在这个时候，他的名字的能量可能就没有办法发挥到100分，也许他只会减半到60分、70分，但是不至于会到非常糟糕的地步，因为我们已经帮他名字做了一个非常好的调整了。懂，我了解，因为我觉得这个是轮流嘛，就是本来就没有一个人是一辈子都顺风顺水，但我们是希望可以大事化小，重罪轻受。那该受的也受，但是我们希望可以熬过那一段，然后成就更好的自己，这是我们希望我们可以成为的样子。是的，没错，就是这个意思。那我们现在来想哦，就是名字这件事，因为也不是我们自己天生生下来可以决定，当然我长大之后我可以去改变嘛。那想要了解说改名，因为蛮多人就是想要针对这个名字的部分去做调整，但是我又有听说过改名这件事情呢，年纪也会影响到改名后的运势，所以我们想要请老师回答我们2个问题。第一个，改名到底效果是怎么样？它是真的可以调整回来吗？还是说几岁以后改的都没有用呢？或者几岁以前改会比较有效呢？可不可以针对这个部分给我们多一点分享？可以的，其实改名字对我们一定会起到相对的作用。